豆花可以选3种配了，上面拿托是小碎冰，豆花跟外面一般不太一样，是比较古早的味道，有个叫香味很特别。菜单上有金沙薯条，忍不住也点了，哈哈。金沙和薯条是很大的组合。松脆好吃，薯条刚炸好就是赞。吃饱饱吃甜点就是幸福啊！